黄龙溪古镇有个小吃必吃的，就叫做一根面。这是在过去，一直过去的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哎呦，好像在跳舞。走访成都各大景点，品尝当地美食。艺人王仁甫和老婆季晴带家人到四川旅游，不过时机恰逢网红波特王爆出中国邀请拍片计划，也意外调出王仁甫本尊回应。网友留言：请问四川之旅有酬劳吗？还是有其他交换利益？没想到王仁甫亲自现身否认，全程都是自费旅游，自己上网做功课规划行程和餐厅，这样旅途才有未知的惊喜。不过另一位台湾艺人何以琪却表示自己有收到来自中国的合作邀约，他们看到了钟明轩之前带的流量，所以他们现在也想要走那一套模式。我说那我可能没办法。晒出工作邀约内容，上头明显要求对中国的台湾 KOC 本人在中国的更好，平时有评论时政类的更佳。影片内容只需要介绍对岸风土人情和两岸的文化差异，基本上是边玩边赚钱。你只要答应了之后，你去拍，你真的去拍了，他要你讲什么跟不能讲什么都由不得你决定啦。虽然可以轻松赚取报酬，但何以琪还是马上拒绝邀约，担心成为工具人，并表示怕跪下去受伤的是自己，让不少人纷纷留言表示支持。而邀约贴文一出，也再度掀起网友热烈讨论。三立新闻李文少、王佩华台报道。